工作人员集结在罗斯福路401巷和景文街口林文山剧场旁，放好路障提醒民众，接着移出电杆上缆线，出动吊车绑绳，用力拉扯，将电杆连根拔起，接着整平路面，整日将完成警行里六支电杆拆除作业。虽然我任内只有八年，但是呢，我们翻转这个警行里，光我们警行里的电线杆下地就已经将近快五十支了，现在陆续还有在进行当中的，所以感谢议长、还有委员、还有我们地方人士哈的祈祷哈，像夜市的会长啊、土地公庙的庙公等等的哈，大力的协力的支持。在地刘竹英里长和立委赖世葆、议长陈景祥联手争取电缆地下化。在台北市道路管线中心和台电努力下，近日拆除文山剧场旁三支、基因庙旁一支及景美街43号前面两支电杆，还给社区居民通畅的行走空间与整洁市容景观。我们看到警行里啊，今天要拆六支的电线杆。其实啊，大家都知道，台电拆电线杆，让我们的市容美化，有一个很重要的先决条件。那就是啊，台北市政府要出一半的钱，台电出一半的钱啊，那这一部分呢、预算都是我们台北市议会的议长，我们的陈景祥议长啊，陈景祥大议长他所支持，大力推动，大力替我们文山区啊来争取的。那大家都了解，文山区是一个老旧的社区，跟大安区不一样，大安区几乎没有电线杆。文山区电线杆呐、我这几年来已经拆了上百支了啦哈，那现在陆续在拆，前几天呢、我们拆了这个20几支，今天拆6支啊，这个都是我们议长的功劳，还有里长在这里督促啊，我们一起来努力啊，在此呢，我们也感谢台电人员的相关人员的帮忙，他们的认真，他们的负责，最主要还是我们的里长啊，积极的这几十年来啊。大家地方人士及里长、共同的一直推动啊，那还有这个有赖世葆委员啊，有全力的那么的支持啊，在中央的一直争取啊，所以把我们的电线杆都全部拔出啊，也感谢赖委员以及我们的里长啊这么的用心啊。近几年随着缆线地下化，电杆一根根拆除，里长说到里区已经拆除50支电杆，接下来还有30支左右待除，期盼相关单位共同合作。中嘉宽频、万象有线电视也配合市府相关作业，将这个时代的产物变成回忆。记者汪俊台北报道。